近日，佟丽娅最新时尚杂志封面大片曝光，裸戏妆容搭配复古造型，帅气又充满质感。封面大片中，佟丽娅眉目如画，五官精致，梳起短发十分干练，一件白色毛绒大衣更显时尚前卫。另一组画面中，佟丽娅身穿千鸟格大衣，将复古时尚诠释出了高级性感。卡其色收腰上衣搭配双排扣半身裙，深邃又清澈的目光中，仿佛蕴藏着无数的故事。身形条顺，外加细声细气的佟丽娅，在大伙儿眼里是不是软妹子一名？但最近的几次现身，都让我们感受到了她的霸气。短发的造型很适合佟丽娅，整个人都焕发出更加清爽干练的气息。出道至今，佟丽娅也一直真实不做作，更不会去故意炒作，只专心做好自己演员的分内之事。这样的丫丫，真的惹人爱啊！